今天的训练非常适合无基础的新人，每天练一练，身材越来越好。1. 扩胸点地。休息10秒钟吧。2. 后踢摆臂。休息一下。3. 抬腿后撤。休息吧。4. 提膝抬右腿。休息一下吧。5. 提膝抬左腿。很好，我们休息一下。6. 抬臂点地。休息一下。7. 半蹲出拳。非常好，休息一下。8. 原地踏步。大家现在是不是全身暴汗了呢？如果还没有，那就多做几组吧。